想了解世界，就关注局势很简单。本栏目由百年世家贵在品质的越境与费路冠名赞助播出，常喝费路没毛病。1996年的11月份，50岁的比尔·克林顿成功连任了美国第42任总统。那一次他最后获得选举人票比对手多尔多出了一倍还不止，这就让早已看克林顿不爽的共和党既沮丧又愤怒，发誓要让克林顿的第二个任期没好日子过。克林顿这个人啊，学历高，能力强，身高修长，仪表堂堂，留给美国人民和世界人民的形象相当不错。不过人无完人，克林顿的私人生活稍稍有些混乱，这就给绞尽脑汁为克林顿找麻烦的共和党提供了思路。后来他们果然从生活作风上抓住了机会，差点没把克林顿给整死。在做总统之前，克林顿在老家阿肯色州做过州长，而且连着做了五次，政治成绩有口皆碑。做州长期间，有一次出差的时候，克林顿没忍住对一名叫琼斯的女秘书动手动脚。后来克林顿做了总统，从省部级变成了正国级，于是琼斯就向克林顿提出了70万美元的封口费。克林顿知道证据难找，所以没把这当回事儿。但是琼斯是一个不屈不挠的姑娘，后来她委托了职业律师专门负责这个案子，期望可以从克林顿那儿搞到这笔钱。70万对谁而言都不是一笔小数目，所以不管是琼斯还是律师都值得为此努力一把，万一成功了呢？琼斯的律师在调查克林顿私生活的过程当中，就意外听说了另外一件事儿。这件事儿就是莱文斯基和克林顿的性丑闻事件。说老实话，他们俩这段孽缘实在是不应该发生。当22岁的莱文斯基有男朋友，49岁的克林顿有老婆，可是爱情来得太快，就像龙卷风，不能承受，谁也无处可躲。要说倒霉的克林顿能碰上嫩模莱文斯基，跟共和党也有很大关系。克林顿第一个任期的后期，共和党在预算上面老是卡克林顿的脖子，最终导致联邦政府办公经费不足。那既然钱不够花，那就不得不让部分公务员暂时不带薪休假，然后招了一些便宜的实习生进来帮忙。本科毕业不久的莱文斯基就这样被招入白宫实习，和总统先生惊鸿一瞥的相遇了。克林顿和莱文斯基偷偷摸摸约会了一年多，但是保密工作做得还算不错，起码克林顿的老婆希拉里和公众都不知情。不过白宫的工作人员知道这件事的人可不在少数，这种事儿似乎大家也见怪不怪。但是莱文斯基上司是一个好同志，他觉得这样下去迟早要出事儿，于是就托关系把莱文斯基给调到国防部去了。接到这个调任通知之后，这段感情就算走到尽头了。莱文斯基也决定把这段感情深埋心底，当成自己人生中的一段回忆。当他到了五角大楼报道之后，就跟一个五角大楼的工作人员做了闺蜜。接着莱文斯基犯了很傻很天真的错误，跟那闺蜜无话不谈，最后忍不住把跟克林顿之间这段白宫往事全都告诉了这位闺蜜。不知道出于什么原因，她这位闺蜜偷偷录下了两人的谈话内容。这些录音连同莱文斯基压在箱底的那些和克林顿有关的私人物品，全部都变成了呈堂证供。原本克林顿对没有留下证据是胸有成竹的，所以他信誓旦旦地表示没这回事儿。但是凭借那些实物证据，他慌了。后来琼斯和他的律师趁此机会搞到了85万美元的封口费，而一直虎视眈眈的共和党也抓住机会对克林顿发起了弹劾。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内心惶恐而绝望的克林顿摇醒了身边熟睡的妻子希拉里，一五一十地告诉他自己和莱文斯基之间的事情是真的。被戴了绿帽子的希拉里抓着克林顿的睡衣咆哮着骂他是个无耻的骗子。但是在第二天的清晨，希拉里和克林顿手拉手出席活动，仿佛昨晚的争吵只是做了一场例行的噩梦一般。之后希拉里甚至公开对克林顿喊话说，此刻你如同在炼狱，而我将永远陪伴在你左右。共和党终于抓住了一个绝好的机会来整死克林顿。来自共和党的检察官斯塔尔负责此案，他在国会当着大家伙的面像个变态一样反复追问克林顿和莱文斯基之间那些需要打马赛克行为的细节，让在场的听众都觉得无比尴尬。完事之后，共和党还把这些审问的录像公之于众，这个行为带有强烈的羞辱和报复色彩。共和党的出格行为最激起了美国人的反感，他们觉得公德是公德，私德是私德，要一分为二的看待。共和党人的行为过于卑鄙，克林顿也过于可怜，
况且克林顿在任的这些年风调雨顺，国泰民安，犯得着这么对他吗？于是舆论的风向就变了，克林顿两口子最终有惊无险地度过了弹劾危机，一个继续做总统，一个继续做第一夫人。18年后的2016年，希拉里作为民主党的候选人跟特朗普竞争美国总统的位置，口无遮拦的特朗普就拿曾经这件事讽刺希拉里说，你连老公都满足不了，怎么可能满足美国人民呢？洗洗睡吧。虽然当时希拉里对这种讽刺只能一笑置之，但那个瞬间他的内心有多大的伤痛和多大的仇恨，只有他自己清楚。如今弹劾这个词儿越来越频繁地出现在了特朗普的头上，以至于特朗普焦虑而害怕地威胁说，如果我要是被弹劾，美国的经济一定会崩溃。然后就有一些好事的专家出来打脸说，通过我的分析和计算，总统被弹劾的话，美国的经济不会崩溃。当年克林顿因为自己的私生活引起了弹劾，如今的特朗普似乎也正面临着这样的局面。曾经给特朗普服务过的竞选经理面临着好几项偷税漏税和银行诈骗，跟着他混了12年的私人律师科恩最近向检察官报的料也对特朗普非常不利。科恩并不是不忠诚，而作为律师，他要是作伪证的话，后果可能是几十年的牢狱之灾，要是讲真话的话，说不定个把月就可以保释。如今特朗普的老婆梅拉尼亚也戴着绿帽子，至少是两顶，数量上和当时的希拉里算是扯平了。一顶来自前花花公子模特麦克道格，另一顶来自美国艳星丹尼尔斯。这俩人都表示跟特朗普之间发生了少儿不宜的关系。跟了特朗普12年的私人律师曾经代表特朗普向这两位美女各付了10多万美元的封口费，如今科恩说了这些钱是他按照特朗普的意思给的，而且谈话过程还录了音。当科恩掏封口费的消息刚刚出现的时候，大概出于人性的本能和对律师的信任，特朗普也像当年的克林顿一样对此坚决否认，表示自己毫不知情，都是律师负责的。如今律师爆出了证据，特朗普只能退而求其次地说封口费是他自己的钱，一分钱都没有用公款报销。现在特朗普面临的局面有点接近当年克林顿的，那就是总统对人民撒谎了。不知道此时此刻的希拉里心里有没有稍稍宽慰一些。作为堂堂美利坚合众国的总统，不止一次在公开场合撒谎，而且私生活混乱，这是一个非常不光彩的行为啊。不过在生活作风问题上，特朗普比克林顿似乎要强一点。首先，特朗普是个土豪啊，这种事发生在他身上大家见怪不怪。另外，特朗普的这些乱事发生在他做总统之前，比克林顿那种顶着总统头衔在白宫办公室甚至走廊上的情况比起来，带给人的画面感和冲击力要弱很多。假如真的有好事者想要弹劾特朗普的话，流程会是什么样的呢？弹劾其实就是起诉，原告是众议院，被告是总统及其团队，而法庭就是国会大厦的会议厅。主审法官是美国最高法院的首席大法官，所有的参议员都是陪审团成员。最开始要有众议员向众议院提出弹劾总统的提案，这个提案会交给众议院的法律委员会进行仔细的审议和研究，看看这些理由到底是不是符合法律，是不是胡闹。如果法律委员会觉得没问题的话，会在众议院举行一场简单多数的表决，如果表决通过，弹劾案就变成了一纸诉状，打发人送到参议院。现在的问题是众议院的多数席位被特朗普所在的共和党所把持，因此即使有人发起对特朗普的弹劾，并且这个议案有幸被法律委员会通过了，最后也不一定能通过众议院的表决通过，毕竟这关系到众议院的面子问题和在政坛的地位问题。万一这个起诉状被提交到参议院那儿，那么作为原告的众议院和作为被告的总统就要对簿公堂了。弹劾的理由会逐条审理，双方会展开辩论，展示证据，召唤证人等等。更为重要的是，每一条议案最终都要经过参议院2/3的多数表决，否则弹劾失败。同样，现在参议院是被共和党多数控制的，想要达到这个票数几乎没有可能性。所以我们大致的结论是，目前对特朗普发起弹劾希望不大，即便弹劾启动了，最终能把特朗普拉下马的可能性更加不大。所以如果特朗普能看到我们给他这样肯定的预测，他说不定会转发点赞哈。但是这种关于弹劾的风言风语一直在江湖上流传，并不是什么好事。一个不诚实的人做了总统，并且他雇佣的人生充满污点的人做自己的下属，这对特朗普本人和共和党都是一个负面的影响。再过2月就是到了中期选举的日子，这些负面新闻对中期选举肯定会有影响啊。
中期选举意味着众议院的议员要全部改选，参议院的议员要改选三分之一。那么中期选举的最差结果就是参众两院都被民主党抓住了多数席位。那样的话，特朗普后边两年的工作将遭遇非常大的阻力，他的很多政策都会很难在国会顺利通过。如果目前的不利形势不能得到控制，如果更多不利于特朗普的黑料被继续曝光的话，那么很有可能特朗普执政的寒冬将在年后到来，并且持续两年。届时，我们会看到特朗普不得不花费大量的精力在推特上和民主党或者国会对骂，而没有精力再去伤害其他国家。好了，咱们今儿就说这么多。如果您对我们的节目有什么意见或建议，或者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您可以搜索微信公众号局势很简单，关注并发表评论和意见。另外，我们另一档节目局势君的政治课已经完结，并在公众号时政很简单上有免费试听板块，您可以关注获取更多资讯。感谢您的收听与支持，我们下期节目再见。